周深跑男这个游戏笑点也太多了吧，要笑死了。请大家先戴上你们的手环，每道题目将会有三组正确答案，第一名可以得三分，第二名得一分，第三名不得分，但最后一题第一名可以得四分。好，好像在哪儿听过，第一轮请出歌。嘟嘟嘟嘟嘟嘟嘟啊啊啊！嘟嘟嘟嘟嘟嘟嘟啊啊啊！啊！嘟嘟嘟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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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！那个。正确。天美何时有爱？天美何时有爱？太明显了！太明显了！太明显了！啊啊啊！新白娘子传奇。新白娘子传奇，新白娘子传奇。正确。走走走，快去找！走走走，快去找！快找！找找找！新娘子一会儿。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？他俩找得快，他俩。哎，鞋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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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的鞋！周深，周深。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。咚咚咚咚咚，是什么东西？咚咚咚当，咚咚咚当。嘟嘟嘟，哈哈哈哈。哈哈哈哈哈。好。第一题，周深白鹿得三分，陈乔恩晨哥得一分。第二题，请听歌。啊，那每首歌的前面都很像。我们有凭我，这是小曲吧？这歌我估计本来就没听过。三天再见五百年，正确。正确。走走走，啥戏啊？那这是什么剧啊？笑霜秘史。什么？雍正王朝。雍正王朝。啊！走走走走走。唱得好，唱得好，唱得好，唱得好。白鹿，不对，不对吗？不对吗？不对，不对吗？凯哥，你也不对啊，你也不对，不对吗？正确，正确，啥呀？正确，正确，快冲快冲快冲！正确。天哪，这是康熙王朝的歌，我才知道是这首歌。怎么还有雍正王朝啊？刚才率先找到正确答案的也是周深白鹿，请出歌。
印度歌吗？我总弄清楚了。正确。这上面有歌名儿。哎姐，哎，新年便利贴，新年便利贴，这首歌太高了，对不对？说这是咱俩的强项啊，请出歌。一天一天贴近我的心，你看新年便利贴，正确。等到消失的蒸发心底，下一天是不是是有点。他没跑吗？你在这干嘛呀？心里在听歌。你没听过？等不到双子座流星雨。听过？就这个呀。是这个歌？等不到消失的蒸发心底，下一次是不是是这个歌？这位老师唱的明显的比较难认一些。这一首歌的歌名是《心愿便利贴》，剧名是陈乔恩主演的《命中注定我爱你》。凯哥，你要加油了！作为中华小曲库，雪莉加油哦！雪莉，最后一题啊，请听歌。噔噔噔噔。正确，正确。中华风华，正确。什么戏？风华，风华，哪个风华？哎，你们是要找什么电影名啊？找那首歌。没有，不是你不是有三个吗？是呀。每一个答案都有三组，郑恺拿着一组。哪里？啊啊啊！被拿走了，没有了。我拿了两个。花花花！他们拿了俩，他们拿俩，他们拿俩。还有一张呢，快去找，快去找。没有啊。有啊，不对啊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们拿了两个剧名，我们拿了两个歌名，我们拿了两个歌名，谁也别人。谁也别人，怎么了？继续找，你找啊，找啊，你找啊，找啊，你找啊，找啊，找啊，你拿俩，他们也拿俩，走走走。拿着啊，走！你们先拿的，容我。你也没看见，你也没看见。谁也别说，咱们只能说是臭味相投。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这一轮两组都不得分，只有凯哥得四分。目前得分最高的是白鹿周深得七分。哇！太棒了。